在里面，你想不出来，他怎么会在里面？因为这里面有空性啊，他的法身无所不在，怎么没在里面？对吧？对，以前我参加大乘经社，他们去那个禅堂道场，然后我们去一个道场哦，我不记得是哪一家道场，那个住处是比较里，然后这个就很重规矩哦，对吧？然后这火在那边，那我们的屁股就不能对着火，是吧？很讲究这些有形的，是吧？那如果你对那一尊火，那你屁股这边是对的，像后面还有一尊火呢，那怎么办呢？那你两边要放哪里呢？是吧？所以古代有一个悟道的这个出家人，当然吐痰卡，要找哪里？不知道去哪里了，就往有佛像那里的地方回去了。那小和尚一听一看，师父你怎么会这样呢？把痰吐到那个佛的身上去呢？他说：“请你告诉我哪个地方没有火，那我来吐痰。”这是有修正没修正？他能想起来是古德他们的意境很高，当然我们不能学习他。就说哎呦那个这样可以随时随地跟佛这个这个吐口水，你就来做，那你的业力大了，是吧？他只是在破解有一些人的执着，那真的虚空无所不在的佛。那如果你自己心清净，你的自性就清净。那自性清净，你就感应到佛的自性。这是共通的，因为大家共有一个空性。我说空是我的空，不是我的空，那怎么会呢？所以为什么佛佛相等？你这个佛证到空性，回归到虚空了，那这个佛证到空性，难道这个佛的空性是特别某某地方的空性吗？不会，这宇宙虚空这只有一个空性嘛，是吧？那所以这样的话，只要证到空性的这个如来佛，它共用一个空性，所以空大家都有的。所以你们如果是说，为什么他的心觉得很烦恼？你为什么知道他心很烦恼？因为你的自性已经可以感受到他的心性。再来，你说他心痛怎么痛？我们对，其实现在的人，我上一次要讲一段小故事这个还不是他心痛，真正说你起心动念，别人知道你起心动念就在说什么，这个也不算他心痛。真正他心痛，那个动物蚂蚁，一对蚂蚁在走过去，然后互相打招呼，他在讲什么？你要知道要知道，不是只有人的心，动物的心，对吧？上一次我讲过嘛，那两只鸟飞过空中，然后就起起住住，另一个人会说：“那法师刚刚飞过去那个鸟在讲什么？”他们是说等一下就有东西吃了。真的吗？真的不真的？你等一下看看嘛，对。真的等一下就有人送便当送什么东西吃的来了，然后他就吃了，吃了剩下这个鸟有下来吃了，对吧？真的果不其然，这个鸟他们早就知道了。所以动物他们的语言，他们的什么？前天我们有一个同学，他就告诉我说，前几天3月16号我们去见吴市长，也为了我们要募款的事情，要找地的事情，去见他，因为我们的地方是
那养1窝3、4只啦，那怎么有一只才会念，其他那一只不会念，啊？不是每一只都会念，啊？会念的那一只一定过去世，有念过阿弥陀佛，是吧？他现在他就听人家在念，然后天天听，他看到他就阿弥陀佛，你要念阿弥陀佛，那他就念阿弥陀佛，念得很清楚哎。你真的不相信，你上网去看看，到最后那个声音真的是越念越清楚。刚开始他因为是动物嘛，那就叫阿弥陀佛，都很清楚。到一段时间以后，像练习惯了，就像我们唱歌一样，你要出咒语。那你们有机会去听这个大悲咒的演讲啊！你要持咒语，你要天天念得对，你的注意就会很圆滑，那舌头就会转，是吧？不然你就很生硬，就念不好了，是吧？所以你要知道自信，其实它是我们一切法的法源起来的。那你起心动念是从你自性里面发出来的。那别人因为同样一个空性，所以有这个他心通的，他可以感知你在想什么，这是他心通，是吧？我说真正经典里面讲他心通，所有动物里面想法都要知道，是吧？他心通不是只有懂中文哦，所有各国世界的语言你都要知道，动物不同，你也要知道他们在讲什么，那其实这也是一个信念，有自性转信念，信念会转声音，这过程你懂这个唯识懂心的起灭，都是这样子，是吧？所以你先有一个自性，还有自性产生相，相是木头的木，再加4个眼睛的那个木这是相。那有相，你再安它一个名，你起心动念说这叫做什么名？所以自性是空，它有因缘产生一个相。这个相包括影像，包括一个这个信念，然后再来产生名。那名，你认知这个名，你有学过？所以我们小学在认数的时候，你一定先听声音，然后爸爸妈妈告诉你这是什么，然后地址学，记起来。那小孩子学得很快，越来越分别了，这是某人，这是某物，这是某什么名的出现。所以这个你说自性空，或者产生心念影像，或者产生我念出这个心念影像的名称，这3个到底是相同不相同？所以变成心性。我们第2堂课空心的时候在讲心性到底是1个还是2个？你说1个也不对，说2个也不对。原来心影像都是从空性出来的，它空性产生自性，对吧？它自性是依空性又产生一个自性，那这个自性里面就有声音、有物象、有什么？这个其实都是1个。我们在讲唯识有8个心，其实是1个。眼耳鼻舌身，这是我们眼睛、耳朵、鼻子、舌头、身体这5个心。加第2意识分别心，加第7莫那识量意识，对吧？第7识是本来的种子识。那这个不能讲全是，都是从8卦。有7、有6、有7、4，这些你要修行都要从这里面去认知。那这个是真正懂佛。不然你说我要修心，你这个心怎么起也不知道。那我要认识自性，那什么叫自
性，你不知道。那住性本空啊，你要认识什么？你要去哪里找一个住性？所以不懂佛法说什么骑着牛找牛，对吧？你的住性本来空无啊，只要你回归到清净不执着，你就回到空性。所以你要去除烦恼，你不要去断那个烦恼，你就把它放下，回到自己做不执着，那就不是，那烦恼就没有。同样的道理，你要解脱，不是去把这个念头压死掉，是吧？念头是随你的自性，因为它随时都在起起变变。那你要练这个功夫，说我对着它都不动心，那个刀插在心上都不动心，到这个境界的话，你当然就不会执着，那个念起念灭。所以为什么讲佛法它比较真实，它不会说空有说分两边，它不会。啊，有的人就执着哦，像道家的哦，这个太极就没有了，什么都没有，啊，什么都没有，那你这个处在空寂之间一段时间，到最后你还是会动念，啊，所以有的人对于这个啊，说阿罗汉跟辟支佛到底还来不来轮回？有一个人就打电话来找他，啊，他说你帮我问一问师父啊，那个阿罗汉跟辟支佛这些圣人到底还来不来轮回？是吧？那既然无生了，怎么会轮回？但是他会来人间，会来六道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要发菩提心，所以成佛是一条路，从出发心开始到成佛，每个人都在走同样一条路。所以你是不认识你自己，如果你认识你自己，你未来也是佛，只是现在啊不了解。那所以有的人说哦，发菩提心就已经中那个佛的因。那你发菩提心，阿罗汉他是非常厌恶有为法，所以我希望说注入涅槃安详啊最好，所以他希望入涅槃。但是那种涅槃的定力，只有1万劫，就开始要发菩提心。所以我们《法华经》里面有讲说，这些菩萨有时候很累的，要度众生很累，是吧？那阿罗汉休息多久？1万劫啊，一劫啊，这个16800万年，那1万劫要乘以1万，那个时候他的内盘的定力就开始在活动。我应该发菩提心去度众生，要成佛，那个种子就开始在发动，所以他就会再来六道来轮回，那就菩萨了。那辟支佛呢？辟支佛是有一点观12因缘，知道哦，原来果报这么扯来扯去都是因果啊，那他的悟境更高，这他有点智慧。有一点不怕众生的这种恶劣环境啊，他还不做尽所以叫辟支佛。而辟支佛2万劫休息，他还是要发菩提心，还是来继续走成佛的路。那这个时候当然不是叫做轮回，菩萨他不轮回，他是成愿再来，他。所以那个菩萨虽然累了，但是他到阶段性完了，他就要去休息一下啊，不然很累。
这心不累了，我这身体也很累啊。最近操的真的也太过事情很多啊。我身上还充电，再讲话一根带充电器，这是储能的。你们如果身体体力不够了，我们花了很多这些东西啊，你要学一学，对吧？有时候真的不得不啊，日以继夜，夜以继日的这么在用功啊，或者是工作的时候，年纪大了，真的是所以受不了，所以就要用储能充电。那现在科技发达。本来是马口铁那种 U 型的，这边正极这个附近，现在变成10块钱那么厚的啊，这边正极边沿叫负极，然后这边负极的边沿就是正极，这两个功用一个薄薄的这个边沿呢，里面就有正负两极，这里面有市场，科技就这么发达。所以，因为它是负极，可以修复你的内脏；因为它是正极，可以触及你的能量。那你善用它的话，对工作长久的人、熬夜的人很有帮助，是吧？可是你要这些的话，可以跟我们在思想世界学一学啊。我们电脑有一个零件也是这样，好吧？你们看，快通版。我们贴个正极，这是贴个万字的正极，这边的负极。这个内观啊，你们总学到的话，这内观就是加速心脏的跳动啊，我心脏就不让你讲到，你要知道储能也有它的助性啊，是吧？南北极，地球有它的属性，这是有物的东西，那这个还是从空性中来，所以事事物其实离不开这个主性，那主性里面回归到元素点中空，所以你们如果懂物理的话，它转得很快，就会产生动，产生电啊。它转得更快，你看不到就没有了啊！没有不代表它的电阻、中阻、什么核阻什么没有，它还是有的。这个很细啊，肉眼、天眼是吧？啊，这个慧眼到这个火眼啊，这5个眼呢。大你慧是智慧产生的空性的智慧啊。你应该悟到空，所以你悟不到空性，你就没有慧眼。那《金刚经》讲到这个须菩提，他是悟空第一，所以他是慧眼